妈！人人都说乌林僧10挖9空，咱们今天呢又来盘它了啊！之前的话就干了2次空军喽啊！来给你们看一下，今天咱们看到这个黑柄探角菌，看比筷子还要粗，你看1条、2条，像这些呢都是小的啊。来，你们看一下啊，这里呢大约1个平方左右都是黑柄探角菌。再来看一下，你看这里也有1条，哇塞，你看像是小的，一坛全是灰，密密麻麻的啊。今天呢，咱们要挑战搞到个3、5斤就知足了啊，好吧？开干！老天保佑啊！今天呢一定要干出大货。今天这局呢是个翻身局啊，你看这里的话有1个平方左右，咱们的话就从这个中间开搞。首先呢，咱们先把这个黑柄探角菌给它拔了啊，你看，哇塞，特别是这一条，这个呢拿回去泡酒也不错呀啊。先这样挖个槽进去，等一会儿的话，这个土呢就好出了。现在的话已经挖了这个大概1米左右了，然后呢还没挖到洞穴，后面这个泥巴呢还要得挖出去啊，把这个槽的话整体的拉长一点。诶，好像通了哟！你看，本来的话我以为这个洞穴的话在这个中间啊，没想到在这里。妈妈好像真的话通了，妈妈还没，哎呦吓我一大跳，妈妈跨得很高，咱们看一下啊，有货没有啊？哎，这个洞呢应该是个新洞啊，真正的洞穴的话应该还在这里，咱们继续开干啊，看一下这个汗水。现在呢，咱们把这个洞口呢再给它扩大一点啊，覆盖式的搜索。咱们今天这个2000块有点血哦，如果说挖不到乌林参的话，脸丢大了。我就不相信今天是空军啊！你看，天哪，咱们都已经挖了这么大一个洞穴了，都没有找到它的主洞啊。这个东西呢，不到万不得已的话，我是不会动它的啊。来看一下，咱们现在呢分金定穴，定一下大概在哪个位置啊？寻龙分金看缠山，一重缠势一重关，关门如玉8重险，不出阴阳8卦行。根据这个罗盘显示呢，就在这个地方，还要往下挖个50公分左右啊。继续开干。来，朋友们，咱们挖到这个蚂蚁呢，证明就离这个巢穴不远了啊，好吧？哎呀，通了通了！来给你们看一下啊，咱们今天呢要开始上货喽，满满撒撒哟，乌林山，我的天哪！来看一下还有没有哦，两个，这个是第2个喽，满满，3个，满满，我的天哪，4个是吧？我看还有没有？哇，满满，哇，妈，这个的话估计有个半斤喽！哇塞，哇，还有一个啊，来几个了？1、2、3、4、5，我再掏一下啊！几个？7个是吧？7个了。8个，今天捅到乌林参的窝喽。诶，好像没有了。诶，哇，还有一个，9个，妈妈，好像没有了。咱们的话，今天终于浴血前耻了啊，不是空军佬了，好吧？别人动不动的话就是打几人。我跟你讲啊，我们努力起来的话，真的没失望过呀。特别是动用罗盘以后，我跟你讲，定位精准了啊！妈妈，来看一下咱们的劳动成果啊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，1000都到手了。我天哪，太高兴了！今天的话，我跟你讲啊，真的值了，满足了。